今天蒙恩典的经文是旧约以西结书十八章二十一至二十四节。同读하겠습니다。恶人若回头离开所做的一切罪恶，谨守我一切的律例，行正直与合理的事，他必定存活，不至死亡。他所犯的一切罪过都不被纪念，因所行的义，他必存活。主耶和华说：恶人死亡，岂是我喜悦的吗？不是喜悦他回头离开所行的道存活吗？一人若转离义行而作罪孽，照着恶人所行一切可憎的事而行，他岂能存活吗？他所行的一切义都不被纪念，他必因所犯的罪所行的恶死亡。阿门。介绍讲台献花，讲台献花是邻国的支教会。感谢父神无限的慈爱和恩典，直至我们教会迎来创立十三周年，保守看顾并赐予丰盛的祝福，使我们的信心不断成长。感谢施予我们救赎恩典的主，也感谢以生命之道和亲近权力的祷告成就世界的宣教，并引导我们进入美丽的天国新耶路撒冷。现在也在以牺牲和爱为我们天中公义的主任牧师，感谢代行主任牧师职务的李守贞牧师竭尽全力的带领教会，并通过恩膏聚会彰显牧者的再创造的全能。那在迎来万天水二十周年之际，献上讲台献花，我们充满喜乐和感恩。为了报答父神主牧者的爱与恩典，2020年我们将以植物代行成为一体，成就诚信和充足的信心，成为将圣洁的福音和全能做工传给世界外面的支教会，外面的圣徒们，我们爱您。祝贺创立，世上多么保守，非常感谢。英国也有很多我们外面的圣徒，但是呢，没有一次说是得流行性疾病，也非常感谢。当我们凭信心领受的时候呢，神也会赐福于我们，保守我们。그럼여러분들아버지가다지켜주신다어찌하겠습니까그러나주신말씀을믿고따라갈때아버지当我们信靠父神赐予我们的话语跟随的时候呢，我们就能够得到神的保守看顾。有很多见证，恩膏他就会结束之后呢，其实有很多得蒙医治的见证。释放对，让圣徒们凭信心去做，让圣徒们凭信心可以自由的做，教会不能让他们，让圣徒们是戴口罩，这是自由的，都是交托于个人。来不来教会呢，也是我们圣徒们的自由意志。我们也不能说是教会不做礼拜了，我们要献上讨神喜悦的礼拜。当我们凭信心而行的时候，能够得到父神的看顾保守，而且呢，今晚呢也会得到一致的蒙祝福的。예말씀이길고또은사집회이부에는환자기도를하기때문에매거진또간증은전달내용은也是比较长，然后恩膏聚会呢也是需要很长的时间，所以呢今天的历史周刊呢是稍微短了一些，但是刚才我们看到的为确实的见证，其实腰部扭伤是非常痛苦的事情。但是他觉得腰好像是受像是烫伤一样，就是非常热，那是圣灵的火来焚烧疾病。他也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得到医治，就是这样的情况。那么父神呢，通过这样的症状呢，就是像烫的一种那种症状呢，让他能够感受到父神就是在医治他。父神的做工呢，有的时候呢是通过是热的那种感受，还有有的时候呢是像冰凉的，就是非常凉爽的那种感觉，有这样的感觉。希望我们圣徒们呢都能够时常得蒙保守看顾。基于医学统计，疾病呢很大一部分是从压力而来，
压力大部分因精神疾病及恨恶、憎恨、不饶恕他人而产生。医学上的解释是，恨恶、憎恨、不宽恕的心理成为癌症、高血压、心脏病、脑中风、痴呆症、抑郁症等的患病原因，特别是精神科呢，更是那样，而且还有生活习惯、饮食习惯等，还有通过家族里有是这样也会得这样的疾病，但是呢，大部分呢都是也是因着就是心里有这个憎恨、不宽恕的这样的心理，这样的不好的这种心理呢，就是会得这样的疾病。因此呢，进来精神科或心理治疗呢，会使用宽恕疗法这一项目呢。有这接受这项治疗的患者减轻了愤怒、抑郁，又提高了自尊感，而且呢，试验结果显示这项治疗有减压、稳定血压和心跳的作用。饶恕他人能使人心理平安，而且更加健康。我们圣徒们呢，也应该是体验过这一点。真心饶恕不可原谅的人时，内心呢会有多么喜悦、多么欣慰，行过的人呢才会知道。通过今天的正道，愿大家都能得到平安，得享安息，放下从恨恶、厌烦、埋怨来的压力，感受并怀有饶恕他人和爱他人的心。这时呢，我们只晓得神的爱呢，即饶恕、连续和真爱呢，会临到我们大家的内心深处。最要紧的是，我们要先靠神的爱，才能饶恕。因此呢，没有我们不能饶恕的事。那些仇恨、憎恨不能饶恕的事呢，愿通过今天的正道彻底悔改反省，成为真正的蒙神爱的儿女。那么，无论是什么疾病和问题呢，都能得到解决。神以全能来医治。愿给我们圣徒们的所有的问题呢得以解决，但是呢，最起码我不拆毁与神之间建立的最强，就算是我旁边的人得到医治，那么自己也不能得到医治。就像刚才做见证的这位劝士呢，他也是说，在持续灵性礼拜的时候呢，临到了火。那么有的人呢是这样临到火，但是呢，有的人呢就是没有任何感受，没有体验到，就是根据个人看着渴慕有没有渴慕，有没有尽心的来做准备。所以呢，这些呢都是有公益的。来，首先呢来寻找一下在神面前建立的最强是什么。那么今天呢，我们要查看的呢就是饶恕之心，希望这时间成为我们体验神的应允和蒙医治的时间。如果平时难为大家，或者是带来伤害的恶人遇到了很大的困难，那么大家会是什么心情呢？世上有的人呢会拍手叫好，说太好了，非常痛快。然而良善的人会觉得他犯罪本来就很可怜，现在遇到困难更感心痛。世上的人呢，良善的人呢，也会这样去想，也有怜悯之心。内心越是充满良善和真理，当看到让自己痛苦、伤害自己的人遇到困难时，内心也不会有一丝喜悦的，反而感到心痛。无论如何呢，都想帮助他。但是如果说这样难为我的人遇到困难的时候，遇到困境的时候，就说我早就知道他会那样，然后呢自己心里觉得很痛快的话呢，那就是说明自己里面呢还是缺少善和爱。通过大卫也可以明白这一点。所罗王恨大卫，想尽办法杀他，但大卫即使有杀死所罗王的机会，也没有害他，而且呢呼求耶和华，向神献上了良善的就是大卫呢说，扫罗是我父啊，然后向神献上了良善的告白。然而恶人扫罗呢，当时呢是受感动，觉得呢对不起大卫，但很快的呢，他的心呢就是变得非常刚硬。沿着心里有猜忌嫉妒，然后呢又误会，
论断大卫，又来恨我大卫，甚至呢就是把他杀死，要把他杀死，就是这样。那么看扫罗就是这样，要想尽办法的要杀死大卫，但是呢看大卫呢不断的就是这样被他追杀，然后呢又躲避，但是呢有机会要可以杀死他的时候，杀死扫罗王的时候呢，大卫也没有杀他，而称他为父。其实被追赶的人被就是这样，要躲避的人呢反而心里是更平安的。恨恶他人、猜忌嫉妒呢，就是其实是伤害自己的，让自己的身心都受伤害的。那么大家可以看看自己，如果没有平安，那么就要查看一下，是因为自己还是对对方呢有埋怨之心、猜忌嫉妒的心，所以呢心里没有平安。有些人呢总会找理由借口，说是对方怎样难为自己。当宽恕他人的时候，心里才能够充满真正的平安。行恶的扫罗王呢最终死在战场，而听到这消息的大卫呢却进食悲哀哭号。那些使人痛苦无理行恶的人，当他们受害的时候呢，内心也会难过。这就是大卫的良善的心，内心良善的人会饶恕对方，怜悯对方，而心怀恶意的人呢会憎恨对方，埋怨对方，甚至呢是咒诅对对方的。因此呢爱神并得蒙神爱的子女们呢要成就饶恕之心，要铭记饶恕之心是神的心，是我们得到饶恕和蒙允的蒙福之路。说明了饶恕是神的心。是否有人会想起旧约圣经里神毁灭人的场面而误会神呢？这是因为没有领悟每个事件所包含的属灵含义，而且呢不知晓神的爱和公义。如果准确知晓圣经的内容，那么会充分领悟神的爱和饶恕之心。首先，创世纪十八章到十九章记载的索多玛和俄摩拉的审判。索多玛和俄摩拉这两座城市罪恶甚重，然而神并没有立即毁灭，而是寻找能拯救他们的哪怕是一个小小的证据。而且呢特派天使查看索多玛和俄摩拉的罪恶是否甚重。然后先告诉亚伯拉罕，积极效法神心的亚伯拉罕呢小心翼翼地问说，假若那城里有五十个义人，是否饶恕他们，向神的这样求问。那么我也是祷告，我也愿成就亚伯拉罕先知一样的心。那么亚伯拉罕先知的心呢，他的心呢就是效法神的心，是冲他是知晓神的良善，神的善与爱的心。所以呢他向神求问的时候呢也是小心翼翼地问神，求神的怜悯，能够这样去做，因为他知道神的良善，神的爱。所以通过亚伯拉罕的告白，那么我们父神就是能够知道我们父神的无限的饶恕之心。不是自己说自己有多么善，那么有旁边的人第三者来说自己善的话，那该有多么好呢？那么看亚伯拉罕还有神之间的关系，通过这圣经里面呢我们能够查看他们的关系是怎样。那么亚伯拉罕呢就是这样非常知晓我们父神的心，了解父神的心。愿我们呢也能够献上这样良善的祷告，父神的饶恕之心。我们父神为什么要审判那地？那么圣经里面呢也是
正确的仔细的记录着，而且呢让人们能够理解，而且呢亚伯拉罕呢小心翼翼的来求问神，假若那城里有五十个义人，是否能够饶恕他们。那么神就说，我若在索多玛城里见有五十个义人，我就为那他为他们的缘故饶恕那地方的众人，就是说如果有五十个义人呢，就饶恕那地方的所有的人。但是呢没有，这五十个义人也没有。亚伯拉罕呢又鼓起勇气呢向神恳求，在这问神，我虽然是灰尘还敢对主说话，假若这五十个义人短了五个，就是说四十五人，那么你就因为短了五个毁灭全城吗？就是说有这四十五个义人，你能不能饶恕这个城呢？那么这次呢神也说要饶恕他们。亚伯拉罕在此呢没有放弃，而且继续追问，假如在那里见有四十个、三十个、二十个、十个义人会怎样？那么每次呢神都应许会饶恕他们。明明知道那里除了罗德没有其他的义人，但神没有拒绝亚伯拉罕的请求，而是听到最后，神呢无论如何都希望给他们机会。我们父神的饶恕之心，还有亚伯拉罕先知与神之间的这个对话当中呢，我们能够知晓父神的饶恕之心，而且亚伯拉罕的这请求，那么这样的义人是真的是真好，因为义人的恳求是有带有功效的。所以呢蒙神爱的与蒙神爱的人同在的人呢也是会一同蒙福的。看索多玛还有俄摩拉城被毁灭，但是呢亚伯拉罕的侄儿罗德呢 是得救了。明明知道那里除了罗德没有其他一人，但神并没有拒绝亚伯拉罕的请求，而是听到最后。然而呢非常可惜的是，索多玛城呢连十个义人都没有，他们的恶照常显露出来。神派去查看那地的天使进到住在索多玛城的亚伯拉罕的侄儿罗德家里，然而人们看着两位天使呢是非常美丽的女子。听说这事的人们呢围住罗德的房子，呼叫罗德说，到你这里来的人在哪里呢？把他们带出来让我们所为。这时罗德呢恳求他们容他领出他的两个女儿，只是不要向这两个人做什么。但是罪恶甚重的他们呢反而呢向前拥挤罗德，要攻破房门。第一次见到的女子呢就想要占有，可见索多玛和摩拉人的罪恶是甚重的，他们的恶也达到了无法回转的地步。即使神是爱，但因公义不得不进行审判。可是慈爱的神纪念亚伯拉罕，因此呢要拯救罗德和他的家人，但他的女婿们呢不相信神要毁灭这城，结果呢死在这城。虽然罗德的妻子呢一同逃出那城，但他仍留恋索多玛，回头看了，这违背了不可回头看的神的话，也就变成了一根岩柱。通过索多玛和摩拉城的审判，我们知道神不会因为人犯一两次错呢就立即审判或毁灭，而是不断的来查看，使这领悟无论如何呢都希望赐给机会。但是呢要领悟是人类罪恶甚重，自讨灭亡。如果现在还不听从神的爱的劝勉，不断行恶积累恶，那么即使没有立即受到审判，但要记住这和最终被判死刑是没有什么区别。如果犯很大的罪，就是很重的罪，那么就会判，马上就判死刑。那不是说判了死刑就会马上的执行，这被判死刑了，那么直到执行为止呢，那每一天呢都是非常痛苦的。那我们人呢
是感受不到，虽然是感受不到那些，但是呢，人们呢，就是生活在这世界呢，是通过各种各样的疾病，还有人生当中的那种痛苦呢，其实我们也都要知道呢，最终呢，我们其实我们也是都是被判死刑的人，所以呢，我们要更加求神的怜悯，完全得到神的饶恕，并且呢，不仅是能够进入天国，还能够进入更好的天国。那时候我犯了罪，但是呢，也没有什么惩戒神的惩戒。那么，如果是这样犯罪了，没有被判死刑，这也是不行的。那么，当神赐给回转的机会的时候，赐给恩典的时候呢，希望不要错过这样的机会。索多玛和摩拉城的审判呢，是不是神没有爱？是神以他极大的爱和忍耐来饶恕，希望是饶恕那地的所有的众人。希望大家呢不要误会神。其次呢，在出埃及的以色列百姓进入迦南地的过程中，神灭绝住在那地的亚摩利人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亚伯拉罕时代呢，神就知道住在迦南地的亚摩利人的罪恶，虽然也知道他们的恶将来呢会变得更甚，但四百年间神不断忍耐并等待着，给了他们无数机会。创世纪十五章十三节到十六节记录，耶和华对亚伯兰说，你要的确知道你的后裔必寄居别人的地，又服侍那地的人，那地的人要苦待他们四百年，并且他们所要服侍的那国我要惩罚。后来他们必带着许多财物从那里出来，但你要享大寿数，平平安安地归到你列祖那里备着埋葬。到了第四代，他们必回到此地，因为亚摩利人的罪孽还没有满盈。也就是说，亚伯拉罕时代亚摩利人的罪孽还没有满盈，因此呢，神还没有允许以色列百姓回到那地，而且恒久忍耐，不断赐给机会。但亚摩利人并没有回转，更加积累恶，最终达到罪恶满盈的时候呢，神把那地赐给了以色列百姓。在亚摩利人没有从最终回转的可能性的时候，神通过以色列百姓灭绝他们。在那其中，生活在耶利哥城的拉合和他的亲族得到了救赎，因为拉合听了神向以色列民彰显的奇妙的事，信神并敬畏神，行了隐藏，窥探耶利哥的以色列使者的善行。神不仅长久忍耐并饶恕，即使那是外邦人中的义人呢，也不愿灭绝，乃愿赐福他们。那么外邦人也许会误会神，说那去教会的人神就保守，那么世上的人神就不保守吗？这是不知道神的心的人那样去说。那么我们信神，信我们主为我们背负的十字架的案，那么这样的时候呢，我们才能够在神成为神的儿女，并且得蒙保守。那么外邦人呢，就是说如果也是悔改之后来到神面前，那么神呢也会饶恕他们的罪，这就是慈爱的神。那么神不会偏待任何人。另外，不得不毁灭亚摩利人，是因留下他们，连以色列人呢也会拜偶像，行各种邪术、淫乱、悖逆，染上不道德的恶行。要进入亚摩利人生活的迦南地，但是呢，如果是那时候他们以色列人，如果还是留下这些亚摩利人，那么以色列人进去的时候呢，到那地的时候呢，也会就是拜偶像，行各种邪术，所以呢，要毁灭亚摩利人。在我们生活的这个世上呢，若是只饶恕那些对人行恶欺骗的人，不施加任何制裁，那么社会该有多么混乱呢？即使犯罪也不知道那是错，成为只随自己的利益进行欺骗殴打抢夺的世界。
因此呢，神也只能对人类耕作和来世呢设立公义。公义的神，我们不能误会公义的神，要领悟如此的神的爱和怜恤之心，不能误认为神是可怕的神、审判的神。我们的父神是饶恕的神，是慈爱的神。那么大家在二伯恩高级会的时候，给大家悔改机会的时候，那么或许有这样误会神的人呢，希望大家能够在神面前彻底的忏悔。神是爱，我论到了神，我误会了神，我还是我曾是惧怕神，但是呢，那是因为我活在罪中，所以呢，我才怕神。没有悔改自己的罪，却误会神，这样的罪呢，求神饶恕。在恩高聚会的时候悔改的时间呢，希望大家能够悔改这一点，希望大家能够知晓我们父神的爱和善。昨天经文以西结书十八章二十一到二十二节记录：恶人若回头离开所做的一切罪恶，谨守我一切的律例，行正直与合理的事，他必定存活，不至死亡。他所犯的一切罪过都不被纪念。因所行的义，他必存活。正如这话语，恶人若回头，神不仅会饶恕他的罪，连所犯的罪呢也不会纪念的。神是慈爱的神，是温暖的神，慈爱的神。那么把神放，就是觉得神离自己的距离很远很遥远，而且还误会神，然后呢还怕神是不是会惩戒我。如果犯了罪，那么如果有神的惩戒，那么应该感谢神，然后呢在神面前饶恕，要涂抹自己的所犯的所有的罪，而从此呢不再犯罪，要从中呢也是领悟到神的爱，那么神就会非常喜悦我们圣徒们的祈求。所以呢，当我们回头反省自己的罪的时候呢，神就会更加赐给力量，能够生活在真理中。当这样从最终回转的时候呢，那么神呢就会赐下祝福，希望大家呢能够知晓我们父神的饶恕和爱，能够在神面前呢献上感谢祷告。下面呢从约拿先知时代来查看慈爱的神的饶恕和祝福。当时尼尼微是困扰以色列的敌国亚述的首都，尼尼微也集体腐败，甚至到了他们的恶行达到神面前的程度。但是神没有立刻灭绝他们，而是为了赐给他们悔改的机会，差遣约拿先知给予警告。但是约拿先知的态度很令人意外，他违背了神让他去尼尼微城的命令，而是去了他师，因为他希望困扰自己民族的敌国尼尼微城灭亡。如果自己去警告他们的时候，如果顺从神的话去警告他们的话呢，尼尼微的百姓们呢会悔改，那么神呢就会饶恕他们。所以呢约拿呢不愿意去尼尼微城，在此呢其实也知道约拿呢是知道神是慈爱的神，但是不希望尼尼微的百姓悔改之后呢得神的饶恕，然后呢是希望他们能够灭亡。所以这时呢约拿呢躲避耶和华，他上了去他师的船，然后呢下到底舱呢躺卧沉睡。但是怎么能够躲避耶和华呢？神呢在何处呢都何处都在，而且呢神也知晓一切。那么约拿先知呢他这样不顺从，就是去往他师的这船呢就遇到困难，在船上呢海中遇到船呢在海中遇到大风，然后呢船几乎呢要破坏。那么船上的人是信神的，就是说有这样的大风浪的时候呢会有原因的，然后呢他们就想看到这灾是因谁的缘故，然后呢他们就撤迁，于是撤出约拿来，
当把约拿抛在海中的时候呢，海就平静了。那么约拿会是怎样呢？饶恕的神呢？就连躲避神、不顺从神的约拿，也并没有就那样让他死去，而是再次赐给他一次机会。因为神知晓约拿是带着热爱自己的国家和民族的心而那样做的，所以呢，又赐给了他饶恕的这样的机会。神呢安排了一条大鱼呢吞了约拿。那么大家想象一下，如果是鲨鱼吞了把人吞了，那么会是怎么样的？也许会，我们都会想，那么人一定会死了。但是呢，看约拿也是被一条大鱼呢吞了。但是呢，约拿呢在鱼腹中呢三日三夜彻底悔改他的不顺从，神赐给这样的机会。彻底的悔改了自己不顺从神的罪。却听约拿祷告的神呢又再次饶恕他，然后呢那大鱼呢就是把约拿呢吐在旱地上。那么这个大鱼呢觉得这个自己的这个胃呢很不舒服，然后呢就把这个把什么吐出来呢，其实就是把约拿给吐在旱地上。我们父神呢就是这样做工，神当神做工的时候呢就是这样。那么看人进入鱼腹中，那么人就会死掉。但是呢神又赐给这样的机会，但是赐给机会的时候有些人呢还不抓住机会。人就是这样，信神的儿女知道神是慈爱的神，那么就要彻底的悔改反省就可以了。那么这样的时候呢神就会饶恕，但是呢还是隐瞒神，也不悔改。即使是神是慈爱的神，如果自己不悔改，那么也是不能得到饶恕的。但是呢看约拿呢是彻底的悔改。육지에요나를토해냅니다그렇게토해내었던이요나는다시살아나서约拿呢순종해야하겠죠最后应该怎样呢？结果呢约拿呢去尼尼微城宣告再等四十日尼尼微必倾覆了。他呢就是这样去宣告。尼尼微呢是极大的城，有三日的路程，但是呢约拿只走了一日就发生了惊人的事情。全国百姓信服神，便宣告禁食。这信息呢传到王的耳中。王呢也是同样像百姓一样一同悔改并下令。神呢也是知晓这些百姓呢会悔改，所以呢才派约拿要到那里去宣告。约拿书三章七节到九节，他要使人宣告尼尼微通城说，王和大臣有令，人不可尝什么牲畜，牛羊不可吃草，也不可喝水，人与牲畜都当披上麻布，人要切切求告神，个人回头离开所行的恶道，丢弃手中的强暴，或者神转意后悔，不发烈怒。不只是说让他们悔改祷告，也就是说让他们也是以行为来回头。是外邦国的王，但是也是这样求神，或者神转意后悔，不发烈怒，使我们不至灭亡，也未可知。不是只在口头上说，而是以行为彻底的悔改。이렇게명하고그백성들이왕으로부터시작하여짐승에이르기까지그렇게행한것을볼수있습니다그런데여기서보면니누의이방인니누의因为尼尼微是外邦人，아직하나님을정확히섬겼던이가아닙니다虽然使用了或者这一词，하나님이혹시뜻을돌이키실수있다라고혹시라는단어를사용했습니다하지만하나님을믿는우리성但是对于信神的我们呢是不能有或者这样的疑惑，
或许或者是神会应允我，或者是神饶恕我。不能这样带着疑惑，我们要确信神会饶恕我们，也会得到医治，问题会得到解决。那么这个祭坛呢，虽然不是圣徒们没有拥有很大的信心，但是呢，神也是保守看顾。虽然信心还是很软弱，没有完全的按照神的话语去遵行的时候呢，父神也赐予极大的怜悯，以牧者的极大的全能来医治，并且应允圣徒们。主任牧师也是那样在神面前祈求。虽然我们圣徒们还没有完全的拥有很大的信心，也有的人呢是带着疑惑而来，但是呢，他们的脚步来到这里，就是神就认着他是他的一点点的信心，求神应允他。格罗牧师呢，在神面前已经是这样祈求神，而且呢也听从了公义，所以呢我们在得享这样的祝福。所以原来呢是要从最终彻底的悔改，彻底的悔改忏悔罪强，这样的时候呢才能得到医治，得到应允，才能得到这样的祝福。但是呢我们也要明白，我们所得到的祝福是多么大。我们不能说或者神会医治我，或者会应允我，不要这样带着疑惑。神呢是必定会医治我们的。当悔改反省的时候呢，神必定会饶恕的。以西结书33:14-16，再者我对恶人说，你必定死亡，他若转离他的罪。他若转离他的罪，行正直与合理的事，就是说他悔改了。我就是犯罪的时候，那么神会消灭我，让我死亡。那么他呢，就是转离他的罪，然后呢，行正直，然后与合理的事，还人的当头和所抢夺的，遵行生命的律例，不做罪孽，他必定存活，不致死亡。他所犯的一切罪必不被纪念，他行了正直与合理的事，必定存活。神就是这样记录着，只能死的那样的罪人，那样的恶人，你因着你的罪呢，你今晚会死，你会死亡。哪怕是这样宣布死亡的这样的人，如果彻底的在神面前悔改，那么神呢就不会纪念他以前所犯的罪，必定会让他存活。大家接待主，以前我们所犯的罪呢都得到了饶恕，那么之后就不犯罪了吗？遇见神之后，遇见主之后，没有犯过罪的人有自信这样在神面前告白吗？但是呢，神还是不断的饶恕。那并不是说让大家呢明知故犯，即使是宣判死刑的那样的罪，只要在神面前彻底的悔改呢，就会得到饶恕的。在此呢，要铭记的是，不仅要悔改，还要不做罪孽，谨遵神的诫命。那么以前呢，不能饶恕他人，恨恶他人，然后与对方结仇，这样的事情如果是在神面前悔改了，我不再跟他结仇了，我不再恨对方了，大家这样祷告了吗？如果这样祷告的话，那么就不要再恨我他，就是讨厌他。那么这样做了祷告之后，然后还是同样的恨对方，讨厌对方，然后呢还是在神面前积累最强，这是不可以的。耶稣饶恕38年的瘫痪者和行淫的女人后呢，嘱咐他们呢不要再犯罪。在彼得后书2:20记载，倘若他们因认识主救主耶稣基督，得以脱离世上的污秽，后来又在其中被缠住制服，他们末后的境况就比先前更不好了。来到这祭坛，
参加服务兴盛会特别的这样的有特别恩典的时候，然后彻底的悔改。那么神呢，就是让他呢完得到医治，然后在神面前就做见证说感谢父神，然后又将荣耀归给了父神。但是过不了多久呢，他又出来说又有病又疼。那么什么就是要查看一下自己悔改了是否是又犯罪了呢？如果重复的犯罪，那么就不要总是这样反反复复的犯罪，要彻底的回转。看接下来的22节，对于犯罪后悔改然后呢再次犯罪的人，这样反反复复的就是这样，在神面前彻底悔改，但是呢应该是彻底悔改才行，但是呢每到主日的时候呢就来到教会还是悔改，还是说是那我又犯罪了，用主的宝血来洁净我。其实我们生活当中呢是有肉体的意念，但是我们带领祷告会的时候呢是做悔改祷告，那是因为我们要查看自己或许是不是在不知不觉中呢又犯了什么罪，然后呢为了更加成就圣洁而这样祷告。但是呢每周都是犯很大的罪，然后呢到主日来到圣殿又在神面前悔改，这样的时候呢就是没有得救的确信。那么一定要从最终回转，不能反反复复的犯罪又悔改犯罪又悔改。那么彼得后书2章22节记载，俗语说的真不错，狗所吐的他转过来又吃，猪洗净了又回到泥里去滚。那么现在呢有些人呢甚至呢家里呢还是养这个猪，就像是宠物猪，就洗得非常干净。但是呢看原来是就是在猪圈里的这个猪呢是给它洗净了，但是呢又回到泥里去滚，这就是原来是猪的这个属性。那么耶稣呢就是用比喻呢就是这样去说，哎，警戒人们不能这样去做。若是悔改后不再犯罪呢，不仅得到饶恕，就连以前所犯的所有的罪呢也不纪念。尼尼微百姓彻底悔改，神就转意不把所说的灾祸降与他们，而饶恕了他们。但是约拿因这事大大不悦。神是慈爱的神，神是饶恕的神。他看到了神的善和爱却没有感动，这怎么能行呢？我们做信仰生活当中是否有像约拿一样的这样的心呢？神饶恕他人的时候呢，为什么说父神为什么要饶恕他呢？不能有这样的心。当神饶恕尼尼微百姓的时候呢，他没有喜悦，反而呢是发怒。约拿书4章3节记载：耶和华呀，现在求你取我的命吧，因为我死了比活着还好。神呢要拯救尼尼微百姓，但是呢看约拿呢就是说求你取我的命吧。为什么他这样在神面前说呢？就是说因为是神拯救了尼尼微百姓，所以呢要取我的生命吧，就是这样去说。那么这就是我们要查看一下约拿的这个样子是不是我也是得到了神的饶恕。那么我对自己的主里的弟兄姊妹又是怎样对待的呢？那么约拿呢他出城，他呢在能够看到城的那个地方呢为自己搭了一座棚，然后呢坐在棚的荫下要看看那城究竟如何。那么神为了让约拿有所领悟，然后呢安排一颗蓖麻使其发声高过约拿，因而遮盖他的头，约拿呢就大大喜乐。
尼尼微所在的中东地区呢，太阳光呢是非常强烈的，相反的湿度较少，在阴凉下呢可以避暑。我们国家的这个夏天呢，就算是在阴凉处呢，也是因为有湿度，湿度高，所以呢也是感到很热。但是呢，看湿度较少的地方呢，有阴凉的地方呢，就会很凉爽的，就能够避暑。所以呢，约拿所在的地方，那么神呢就安排一颗蓖麻，使其发生高过约拿，然后呢给他遮影。那么看至黎明呢，神安排一条虫子呢咬着蓖麻，以致枯槁。日头出来的时候，神安排炎热的东风。日头暴晒约拿的头，然后使他发昏，他就为自己求死。人呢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容易变善变。我们要从中领悟到，那么看我们的生活当中遇到一点困难就埋怨神，就算是没有埋怨神，然后呢也失去了喜乐、感恩、尽忠，那么要悔改这方面。那么约拿的样子是不是我的样子呢？我们要悔改，要查看一下自己。有好的这些事情的时候呢，就喜乐感谢；然后有一点点的就是困难，遇到一点点的困难，或者是对自己好像是看着是不利的时候呢，就埋怨神。有圣徒呢说非常非常爱主任牧师，看主任牧师遇到的这样事情呢，我就非常痛苦，然后呢就没有生活的盼望。是感谢主，这样爱主任牧师呢是非常感谢的，但是大家不能拥有那样的心。如果有那样的心，也是在神面前要悔改。那么神都有神的旨意，到了时候呢，我们神呢就会更加赐给我们祝福。我们要相信神的做工。没有，不能看到主任牧师，我真的没有生活的盼望了，没有，也是自己的充满也失去了。那么神会怎样去说呢？你真的爱你的牧者，你真可爱。那么神会这样称赞吗？不会的。如果有这样的样子呢，也要在神面前悔改。如果大家有这样的心，当然神不会对大家发怒的，但是呢这也不是完全的信心，也不是充足的信心。所以呢希望大家能够这样悔改。大家要查看大家在生活当中有没有像约拿一样的样子。那么神安排的这个蓖麻呢就是枯槁了。那么这时候呢，约拿又说为自己求死。那么那时呢，神对约拿说，你因这蓖麻发怒合乎理吗？看这个蓖麻呢枯槁，然后呢他就这样埋怨神。那么神就说，你这样发怒合理吗？他说，我发怒以至于死都合乎理，竟敢呢向神反嘴。这是神与约拿之间的对话。那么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是同事之间，或者是就是跟旁边的人，比如说是这样对话，那么对方会怎么样呢？人与人之间如果是这样的关系的话呢，那么就非常发怒的。但是呢神并没有向他发怒，反而呢神又以感动的话来提醒他。看约拿说4:10-11，耶和华说，这蓖麻不是你栽种的，也不是你培养的，一夜发生一夜干死，你尚且爱惜，何况这尼尼微大城，其中不能分辨左手右手的有12万多人，并有许多牲畜，我岂能不爱惜呢？神又这样对他解释，尼尼微百姓虽然很恶毒，但是不轻易发怒，有丰盛慈爱的神，不喜悦恶人遭到灭亡，反而愿他们能反省得到饶恕。约拿呢很轻易发怒，但是呢神对于不能理解的约拿呢用比喻来向他说明。
从中呢能够感受到神深深的爱和饶恕之心。那么我们在过信仰生活当中呢，也应该是有像约拿一样的这样的心。但是呢，每当那时候呢，神并没有向大家惩戒大家，反而呢是忍耐大家。大家要想着我们父神对我们的忍耐和爱，在二部世界呢要悔改。但是呢，这样说的人呢，要知道自己有多么。有些人说，为什么那种坏人呢不还那么顺利呢？为什么神不惩罚那样的人呢？世上的人呢，不信神的人呢，却埋怨神。就算是信神的人，有的人呢也会那样去说的。但是这样说的人呢，是要知道自己有多么恶。要控制情绪的时候，讲这话的时候呢，我也讲过了，我们不能论断任何人，也不能审判他人。如果以神的善为标准消灭恶人，就算是信主的圣徒，几乎没有生存的人。但是慈爱的神在提摩太前书2:4，他愿万人得救明白真道，所以呢恒久忍耐等待着我们，并且在发自内心悔改反省的时候呢，就如路加福音15:7记载的话语一样，一个罪人悔改在天上也要这样为他欢喜，较比为99个不用悔改的义人欢喜更大。我们的神就是这样慈爱的神，并且彻底悔改反省的话呢，之前犯的罪和过错呢也不会纪念。通过使徒保罗呢可以知道这一点。使徒保罗呢原来是逼迫信耶稣之人的人，他还进个人的家，把信耶稣的男女呢拉出来下在监里，试图呢完全毁灭教会。但是监察人内心的神呢，打破了充满威胁和杀气腾腾的他，使他成为了传耶稣基督的大使徒，并且不再追究彻底悔改的他的罪过。人们呢会常常记住对方的过失，不断提起，但是神不会纪念罪过。正如诗篇103:12记载，东离西有多远，他叫我们的过犯离我们也有多远。但并不是无条件的饶恕，而是对那些遵守神的约言、铭记神的法度而行的人，就是说对悔改和反省的人呢会饶恕，而且呢过去的那些所犯的罪呢也不会纪念。如果不断的这样的犯罪的话，那么以前所犯的罪呢还会想起来，然后还会追问那样的那些罪。就是这样既有宽恕和赐福的神在，还有与世上的黑暗妥协，因罪的重担而受痛苦的人们，那么在罪中的时候呢会更痛苦的。带着罪恶才是非常痛苦的事情。在神面前得到饶恕，遵照神的话语而行的时候，那么在这世上呢也能够得到保守看顾，而且能会得到神的很大的祝福。神让我们走幸福之路、亨通之路，为什么还要犯罪受痛苦呢？要彻底的向神饶恕，向神求神的饶恕，在神面前悔改自己的过错。当回转后呢，不再犯罪的时候呢，就会临到饶恕和救恩的真正的平安和喜乐。约翰福音8章里记载的饶恕，记载着饶恕新银时被拿的妇人的耶稣的爱。耶稣呢，让那些定罪女人的人都离开后，耶稣呢对于女人说，我也不定你的罪，去吧，从此呢不要再犯罪了。神是憎恶罪的，在犯罪的人呢，如果是从罪中回转的时候呢，不把恶人称为恶人，反而呢会涂抹恶人的罪，称他为义人。神在寻找痛悔的心灵，当痛悔认罪了，神就不会再追问过去所犯的所有的罪，而是给予饶恕。我们是以神的饶恕和爱得到救恩，成为了神的儿女。得到如此大爱与饶恕的我们，还没有宽恕他人、饶恕他人，仍然埋怨并结仇的话，就不能说是感恩神的饶恕的生活。更何况当我们互相饶恕、相爱并成就和睦的时候，就能得到神的应允。圣经里分明是这样记录着，得到了神的饶恕，但是呢，我
就不饶恕他人，这不是我们可以选择的。那么我们得到了神的饶恕，我们也要饶恕他人。当这样成就和睦的时候，自己所祈求的呢，神也会应允我们。那么马太福音5:23-24记载，所以你在祭坛前献礼物的时候，若想起弟兄向你怀怨，就把礼物留在坛前，先去同弟兄和好，然后来献礼物。也就是说，要将礼物献于神的时候呢，一定要先悔改恨弟兄的心，没有饶恕的心，当先和好后呢，然后再献礼物，这样的时候呢，神才会悦纳赐予祝福。一定要铭记，自己都没有宽恕别人，自己的罪和过失怎么能够得到饶恕呢？我们也一定要思考这一点。在主教导我们的主导文中呢，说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我们求神饶恕我们的罪的时候呢，也是有条件的，因为我饶恕了他人，所以呢求神饶恕我。这是谁教导我的？是主教导我们的这个主导文中就是这样记录的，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当我们这样去做的时候呢，神也会照着话语的成就来做工的。那么求神饶恕我，那么我却没有饶恕他人的时候呢，神也会说，你没有饶恕他人，我也不会饶恕你的。那么这就是圣经里所记录的话语，是真理话语。如果不饶恕他人，自己怎么能够得到应允呢？物质遇到困难，还有家庭不和睦等，当我饶恕他人的时候呢，神也会饶恕我，而且呢能够与仇敌也能够和睦。不能饶恕弟兄的罪，怀恨不满生气的话呢，神也不会饶恕我的罪。马太福音18章里记载不饶恕人的恶仆的内容。有一个人呢，欠了主人1000万银子，这个数目呢是赚一辈子也还不起的大钱数。主人呢却动了慈心，就免了他的债。他的债被免之后呢，他感到非常快乐，然后就是把所有的重担呢好像都放下来一样。然后他是这样在路上呢，就是遇到了一个欠他10两银子的同伴。1000银子呢是工人一天的工价，即使是10两银子，那么是3个月的工资，那么就算是这样。但是跟1000万银子比较的话呢，是极其小的数额。如果说我欠了100亿的债，但是呢我的这个债呢被免了，但是呢出去之后遇到了像自己欠了100万的，就是债，那么1000万银子呢就是非常大的数额。但是呢我现在呢就是只是这样让大家能够容易理解，就说是100亿欠了，免了100亿的这个债呢被免了。那么在路上有人欠了我100万，然后呢就揪住他，然后呢让他马上把钱还上。那个同伴呢就是央求他饶恕自己，当他忘记了他自己也得到了这样极大的赦免。但是呢那个同伴央求他的时候，央求他宽容自己的时候呢，他却不肯，竟把他下在监里。听到这事的主人呢叫了他来，就是这个主人免了他的这个1000万银子的这个主人呢叫了他来，然后对他说，你这恶奴才，你央求我，我就把你所欠的都免了，你不应当连续你的同伴向我连续你吗？主人大怒，把他交给掌刑的，等他还清了债，就说你要把所有的都还了，就是这样把他交给掌刑的，然后等他还清了这债。那么我们要通过这个比喻呢，要查看一下自己，我到底是怎样。神为了拯救赎我，连自己的独生子耶稣呢都舍出，钉在十字架上受死，施予了极大的爱，赦免了我们一切的罪。
那么无法言语的饶恕的爱的我们，有什么资格不能饶恕对方的罪和过错呢？我们要时刻借助神与主给予我们的恩典和爱，在我们爱所有人、饶恕并成就和睦的时候呢，才能得到神给予我们的平安、应允和祝福。那么最近呢，也有离开教会之后，然后又回来的人，然后向主任牧师做了报告，主任牧师也非常高兴。我们圣徒们呢，也都知道主任牧师的善与爱。我们都是知道答案的，那么我们一定要记着，如果我要得到饶恕，我也要饶恕他人。我不能饶恕他人，那么就是自己呢也会不能得到饶恕的。那么像刚才那个免了这1000万银子的那个主人说，你都不饶恕他人，那么你也要把债权还了，那么我们也不能成为这样愚拙的人。我们的心呢，也要成就饶恕之心。亲爱的圣徒们，我们通过话语呢，感受到了神的爱与饶恕之心。神恨恶罪恶，却爱人。恨恶罪是因为因罪我们都落入死亡，但即便是恶人，或是从罪中悔改，若是从罪中悔改行在这里当中的话呢，不仅能得到饶恕，还会赐予祝福。耶稣呢，至终忍耐等待，对于让压伤的芦苇不折断，将残的灯火不吹灭，而且让我们也成就如此的饶恕之心。马太福音18:21-22，那时彼得近前来对耶稣说，主啊，我弟兄得罪我，我当饶恕他几次呢？到7次可以吗？耶稣说，我对你说，不是到7次，乃是到70个7次。这说的呢是完全的饶恕，不是饶恕了几次就说我不能再饶恕了，或者是说那个人是根本不能理解，是不能饶恕的。大家是否度过了那样的时间呢？这根本是不能饶恕的，那个人真根本不能饶恕。那主任牧师呢是能饶恕，但是呢我是不愿意饶恕那样的人。大家有没有这样想过？有没有这样去说过呢？那么根本不能饶恕的人都去饶恕的话，那我们的信心会是怎样呢？我们的信心呢会不断的成长，而且父神该有多么爱这样的人呢？效法我们父神的饶恕之心，不能饶恕的人都能够去饶恕，那么都去怜悯，都去爱的时候，那么我们能够这样行善与爱，那么父神看着这样饶恕的人该有多么喜悦呢？这样的人是不是能够进入耶路撒冷呢？根本是不能饶恕的人，根本不能饶恕的人，这样的人能够进入耶路撒冷吗？不是吧，不能进入吧，根本就不能饶恕。我是不能饶恕那样的人，如果这样去想的话，能进入耶路撒冷吗？是不能的。当我们饶恕他人的时候，这样的人才能够进入新耶路撒冷。所以呢，我们通过这个时间呢，在接受训练。以前呢，认为都能饶恕，很茫然的觉得自己呢有充满了善与爱，所有的人都能够饶恕。但是呢，遇到了这样不能饶恕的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呢，就是觉得自己是不能饶恕那样的人。那么我们如果没有遇到熬炼过信仰生活，认为自己是有具备了进入耶路撒冷的资格，但是呢，我通过这样的熬炼呢，我们正确的发现了自己，我们是能够模仿这个善和爱，但是呢，没有完全的成就在心。原来那些呢，不是属于我的。那么我们一定要成就在心。那么这时间呢，父神不是也是赐给我们这样的话语吗？那么这话语呢，是我们主任牧师是教导我们的话语，是1994年复兴社会的时候主任牧师所讲的内容。我也是以这话语呢，在电视讲到的时候也是讲了这话语。那么现在讲呢，也是对我们也是非常有正适合我们现在的这样的情况。我不能饶恕，绝对不要有这样的心。神已经饶恕了，我也是得到饶恕的人，所以呢，我也要饶恕他人。我们要能够这样去做，要成就这样的善良善之心。
不能说饶恕了，然后呢却记住对方的过错，然后自己呢还继续受痛苦。像这样呢，要查看在夫妻之间、父母子女之间、弟兄邻舍还有朋友之间是否完全饶恕了。更重要的是要查看我是否与神和神所立的主仆，当然要与父母子女之间还有邻居朋友之间都是成就和睦。那么也要查看是不是在神面前，是不是与神也成就了和睦。认为神是可怕的神、审判的神，也有误会神的这样的人呢，也要悔改。而且呢，还有和神所立的主仆没有成就和睦的话呢，也要悔改，领悟到有没有是得到应。的原因，那么要离弃恨恶、猜忌、嫉妒、论断、定罪等各样的事，不仅呢与神成就和睦，要与众人成就和睦。愿神的应允和祝福临到这时间参加礼拜的所有圣徒们身上。思考今天的话语中献上祷告。좋으신아버지하나님감사합니다우리에게용서의아버지하나님의그사랑을알수있도록깨우쳐주시니감사합니다하나님은두렵고무섭고심판하시는하나님이아니라끝까지용서하시고기회주시는사랑의하나님이십니다그리하기에우리가이자리에나와있을수있고우리도용서받아아름다운천국을향해달려갈수있으며우리의부족한것을회개하고돌이켜치료받고응답받을수있습니다하나님을오해했던것들이시간용서하여주옵시고또형제를내가용서하지못했던나는이런큰용서를받았는데형제이웃사랑하는성도들을용서하지못하고미워하고담가졌던것들이모든것들도철저히회개하는이부시간이되게하여주옵시고치료하시고응답하신하나님을만나는축복의시간으로함께하여주옵소서감사드리며우리주예수그리스도의이름으로기도하옵나이다아멘通过影像接受主任牧师为患者做的祷告，有疼痛的人请把手放在疼痛之处或软弱之处接受祷告，没有疼痛的人请把手放在胸前为心愿凭信心接受祷告。哈利路亚，全能慈爱的父神，此刻求您亲自按手在所有接受祷告的圣徒们身上，超越时空，做工在GCN电视观众之上，通过因特网和屏幕接受祷告的支教会、支圣殿以及全世界的神儿女们之上，赐予他们从心里相信的信心，驱走他们一切否定的意念和疑惑的势力，并驱走一切试探和患难。求父用圣灵的火、原本的光，焚烧并医治他们从头到脚、五脏六腑、每根骨节、全身神经、组织细胞等一切疾病。奉耶稣基督的名斥责仇敌魔鬼撒旦，以及疾病、病菌、软弱都退去。光啊，进入吧！求父用圣灵的火将所有绝症、顽症焚烧净尽，击退疟疾以及所有风土病，击退感冒、咳嗽、发烧、全身酸痛、流感等各种流行性疾病。任何流行性疾病、病菌不能进入，求父保守。求父使胃癌、肺癌、乳腺癌、子宫癌、大肠癌、皮肤癌等各种癌症，以及艾滋病、白血病、脑溢血、高血压、低血压、心脏病、肺病、胃病、糖尿病、妇科病、皮肤病、甲状腺疾病以及所有炎症也得到痊愈。也求父使小儿麻痹、中风、关节炎、腰椎间盘突出症也得到健全。腰痛、头痛、神经痛在内的一切疼痛都消失，癫痫、自闭症、抑郁症、躁郁症、神经衰弱等一切精神疾病也都退去。我吩咐麻痹瘫痪的得以释放，瘫子要起来行走跳跃，模糊的视力要看得清楚，听不清的耳朵要听得清楚，瞎子要看见，聋子要听见，哑巴要开口说话，使各种事故后遗症得以洁净，骨折得到愈合，烧伤烫伤得以痊愈，火毒都退去，热气也退去。父啊，求做工不留下一点疤痕，毒品以及各种药物剧毒物中毒也得以洁净，已死的神经细胞复苏，死人也复生。求父给不能怀胎的赐予怀胎的祝福，得到怀胎的祝福吧。
奉耶稣基督的名命令仇敌魔鬼撒旦空中掌权的众恶魔都退去，他的众使者也退去，这世上的邪灵、污秽的灵、虚谎诡诈的灵、挑拨离间、迷惑的黑暗势力都退去，松开一切凶恶的绳，黑暗退去吧，光啊进入。求父神赐予您儿女们呼求祷告的能力，离弃罪恶成就圣洁的能力，使他们灵魂兴盛，凡事兴盛，成就家庭福音化。祝福您儿女们一周间从各种灾殃事故中得蒙保守，度过亨通顺利的生活，用圣灵的火源、天兵天使、主火源般的眼目看顾保守所有神儿女们的家庭、工作、事业，将智慧和明哲赐给学生们，赐给他们学习的热心和兴趣，保守他们的心思意念不被世界所夺走，祝福他们成为火热爱神的学生。祝福您的儿女们或吃或喝，无论做什么都为荣耀您的名而行，从而度过蒙福的人生，使他们都能见证我遇见了神，体验了神，得到了应允，得到了祝福。父神，感谢您，将荣耀归给您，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门。涙の中おられる愛の主、それは命与える救いの主。